接下来我们邀请出热播剧《我喜欢你》霸道总裁陆静扮演者，我们今天偶雷超 A 体验官，叫他名字林玉珊。有请主角登场。你好，欢迎你来到深圳。Hello， 你好，你好，你好，你好。首先跟我们所有的粉丝打个招呼好吗？大家好，很高兴在深圳见到你们，谢谢。今天有很多粉丝一早就到来这里呢，当然今天除了现场的这么多的粉丝，还会有看我们直播的无数的粉丝在镜头面前，也跟他们打个招呼好吗？直播的朋友们你们好。你们的欢呼声在哪里？这个时候不用流利了啊，流到今天晚上没用啊。好，起码这样的是吧，谢谢，不用压抑了，不用压抑了。当然来到这个舞台，我觉得我先给一些福利给大家好不好，先拍照好吗，让您在中间让大家拍照，好，满足一下你们。来各位，我是一个很会做的主持人，来了各种拍照，来，好，拍起来。我们每一次欧雷出场的这个主角，我们都会在上场之前让他在舞台上面跟大家一起拍照，所以荣幸的邀请您来到我们的舞台上面。今天呢，我们的陆总呢，除了是陆总的身份，在我们的舞台上还会有另外一个身份，是我们欧雷超 A 体验官。那所以能不能分享一下属于你就是常用欧雷的一些单品呢？超 A 眼霜。超一眼霜是吗？最近用的。最近用的，开始用是吗？是是是。然后你用的体验感是怎么样的？很舒服。很舒服是吧？嗯。而且是早晚都可以用。你可以试试吗？可以试试，我天天试，不仅是试了，我是欧雷的忠实粉丝，嗯，所以每一次用起来，我都会有自己的一些心得。所以今天邀请我们的陆总来到现场，也希望您能够多多分享。那我想替我们的粉丝问一下，你最近在忙什么呢？我最近。在忙。最近在忙拍戏吗？对，因为那是我的工作。嗯，然后拍戏的时候呢，会有这个室内的戏，也有户外的戏，对不对？对，是是是是。户外的戏的时候呢，我们就要做好各种不同的这个皮肤的抵御，比如说我们要做好防晒等等，是吗？上妆之前必须打底。包括有我们的肌肤的底，还有我们眼霜也是要涂抹好的。是是是。所以呢，要好好的在我们的这个欧雷的支持下，让您呢在我们的肌肤上面，特别是我们的超 A 眼神，是需要无限的这个帮助和呵护，让您在戏里面有更多的发挥，对不对？对。那平时日晒雨淋的时候，除了就是做好眼部的一些保护以外，就是在户外你会做一些防晒之类的吗？以前特别不注意，但是近些年发现太阳挺厉害的，嗯，尤其在春天夏天会给自己留下很多的那种斑，就是像夏天的时候，如果我们没有做好防晒的话，会很容易会出斑。所以呢，在这里呢，也是要提醒各位的粉丝，一定要做好这个工作。另外呢，很多人呢会忽略说，哎，秋冬以为夏天才做防晒，其实秋冬做防晒也是很重要的。秋冬是一个把它养回来的一个特别好的时期。嗯哼，因为这个时候呢，可以好好用我们的淡斑小白瓶去做一个支持，让我们的斑慢慢淡下去，然后呢，随时保持最佳的状态。那我们的申哥在剧里面呢，饰演的是霸道总裁陆静，那么在这个戏里面呢，有很多超 A 的眼神。接下来时间能不能给我们镜头一些超 A 的眼神的体验感？看着那边就可以了。现场所有粉丝都看着，能不能给一个超 A 的眼神？
眼神，让我们关注在我们的微博上面，就是原来超越眼神是有朦胧的这种美感，是吗？对，因为你看不太清。嗯。我不知道什么叫超越眼神。你不知道什么叫超越眼神？我知道超越眼霜。哦，可以，这个答案我觉得完美。超 A 眼神下的超 A 眼霜，是因为用了超 A 眼霜，所以有了超 A 眼神。所以是一套的。是一套的，哦、必须是一套的。好、okay ，那我觉得被我们的超 A 眼神迷倒的，给点欢呼声听一下。大家要记得了，我们超 A 眼霜呢，是我们欧蕾佳的明星产品，以高活为 A， 它配我们三重胶原肽，三重抗皱，十级淡纹，28天淡化我们全脸的10大纹，而且呢，我们淡纹更高效的同时呢，配方也是非常的温和的。大家都知道，一般的眼霜呢比较小，对不对？好，接下来看一下我们的超 A 眼霜，它是15克升级到30克，已经接近了面霜的容量了，所以是加量不加价。来看一下，30克在里面，是比我们平时都要大许多。这就是我们家族里面最新的成员，也是非常吸睛的这个家族的成员。所以，就是你在戏里面也会用吗？这部戏吗？会。会，就是接下来每一部戏都会用它，然后在镜头里面，在每一个作品里面散发出属于你的。超越眼神我不懂，超越眼霜可以懂。那其实呢，刚刚呢申哥说的是我们的 Olay 全新升级的超越家族的新品啊，所以呢它不仅是有高肌肤，换季呢大家也不用担心。那么说到换季啊，马上要进入到冬季了，虽然你看我穿成这样，广东还没有完全换季，但是我相信它总会来的，我每一天每一年都是这样跟自己说的。那所以呢，在这个冬季里面，不要以为不用做淡斑的动作，不做这个防晒的动作，每一个步骤都不可以少。所以你也会用，除了我们的超 A 眼霜以外，还会用我们的淡斑小白瓶，对不对？是的，是的。好，因为我要把那个小黄斑养回来啊，就是把它踢走是吧？就是把斑都踢走了。对，好，这个呢是我们的非常经典的产品，因为呢我们的小白瓶呢拥有国际美白专利的配方，由内而外去淡化我们的黄气，而且是可以同时打通美白的4大通路，全链路美白。就像我们申哥说的，我们的这个名副其实，我们的斑点的救星，不仅仅是可以淡化我们的痘印，还可以淡化我们的斑点，所以是我们痘印新人必备的美白精华。而且告诉大家，我们的总裁会有超 A 的眼神，对不对？那超 A 眼神这么近距离看你的时候，你怎么可以有细纹，怎么可以有斑呢？对不对？幻想一下都美，是不是？哎呦，这么害羞的妈妈，我们广东的粉丝哈，我相信在看屏幕的时候，已经有很多的粉丝想跳起来尖叫的感觉了。双十一刚刚过啊，既然我们霸道总裁都来了，怎么少得了我们今天的福利呢？今天我们有超大的福利给到我们直播间的所有的宝宝们。今天呢，我们的申哥为大家带来的是陆总锦鲤组合，里面不仅有我们 Olay 明星淡斑小白瓶，本次全新升级了超 A 眼霜，以及全新推出的超 A 面霜，还有口碑单品超 A 精华、高机能水，以及一年四季必囤的零重力小白伞加量装。我刚才说的这么多都在一个套装里面，它的原价是2260元，现在打了7折，只需要1582元。当然，这个是锦鲤套装，而且是我们陆总带给大家的，所以除了有这么多的组合打了个7折以外，看一下里面的赠品，厉害了，包括有正装的 Pro X 眼部精华乳15克，正装 Pro X 清爽保湿水10ml 的超 A 瓶，2支的7ml 的淡斑小白瓶，还有大红瓶面膜6片，还有小白瓶面膜10片，
赠品价值高达1476元，所以如果心动的话赶紧行动起来吧。还会有呢，来自纽约涂鸦艺术家 Keith Herding 联名款的这个限量帆布包，所以只要大家心动的话，特别是我们现场的粉丝，在我们旁边的华润万家 Olay 的专柜里面，这里直接进去就可以看得到了。就是我们直播间云观看的所有的朋友不要着急，因为接下来呢稍后的时间哈，稍后的时间，我们的申哥也会去到我们的直播间里面为大家带来各种的福利。所以就是说我们线下有福利，线上同时也有福利。好，我想问一下我们的申哥有没有想囤货的这个冲动。我囤货的意思啊，你囤了啊，这么快，就是一大个套装，这个陆总的套装你都已经囤了是吗？囤了。好，记得早晚都要用，每一次拍戏之前，每一次塑造我们的角色之前都要好好用起来。好的。好，那么接下来时间呢，我们要给一些福利给大家，好不好？现场的粉丝，好了，那么接下来好好听好了，因为呢接下来我要跟我们的申哥来一个互动，我问他十道快问快答的问题，看一下他的答案什么。你这么兴奋哈，一直在拍手，大家太开心了。我也理解大家的心情，就是在屏幕里面的这个霸道总裁出现在你们的面前，虽然你们现在是坐在这里，但是我觉得你们的心全都跳上来舞台了，对不对？我懂你们的。好，慢慢来。来，第一道问题，你是第一次演霸道总裁吗？不是。不是吗？是。是还是不是？快问快答，不用思考。不是。不是。嗯。就是。第二次。第二次了。嗯、OK。好，嗯，跟其他的霸道总裁相比，你觉得陆静有怎样不一样的地方？绅士，还有呢？更细腻是吗？更毒舌是吗？什么？完美，更完美。 OK， 这个答案 OK。 还有吗？你们都替他回答了啊。在你们心目当中的这个霸道总裁陆总的角色，你认同吗？就不许反驳是吗？好，在你印象当中这部戏里面最大的金句是哪一句？金句，金句就是你会记得你跟女主角说的一句话，比如说我喜欢你啊，我陪你啊之类的。我陪你。我陪你。能够说多一遍吗？我陪你。哇，不愧是我们超 A 体验官，非常的 A。 好，接下来你觉得陆静跟你本人最大不同之处是什么？都不一样。都不一样。你有觉得就是他是进攻型的是吗？谁呀、啊？他呀、啊。陆静。嗯，对啊。啊不。就是跟你的性格是完全相反，是吗？完全不一样。完全不一样。好，接下来完全不一样，我觉得这道问题应该会难到你，就是分享一个你放电的秘诀。这些问题都是替粉丝问的，不是我本人问的。这跟我看的不一样。啊，是吗？还会有 A 稿和 B 稿吗？我不会放电。你不会放电吗？不会。大家觉得有吗？没有？戏里面没有吗？我觉得都被电到了吧。没有，戏里没有。没有。戏里面有什么发电机是吧？我觉得他本人真的不知道。对。就是每一天是被自己帅醒的吗？没有，饶了我吧。没有，我只是替主办方办事的人、啊、好，原谅我。好，那么新的角色能不能分享一下？新的角色可以形容一下。我是一个特别喜欢直接有成品来给大家看。哦，明白。就是用作品说话。对，我不太喜欢还没有成品的时候就开始宣传。嗯哼嗯哼。万一不好看呢？怎么不会不好看呢？是是是，就当我喜欢你播之前我也没有。嗯。
没有做任何宣传，嗯哼，啊，然后开始播的，然后巨宣，嗯哼，仅此而已。然后大家就是收获到一个霸道总裁，你也收获了这么多的粉丝。对，因为我做完了那个功课，所以他已经在播了，然后就是留给观众们去欣赏或者批评，但我的工作已经做完了。那现在呢，是我的工作还没做完。明白，明白，明白。好，那么你觉得是精致播还是糙汉型？你说我吗？对对对。不能一下这么评价啊，就有精致的一面，也有很糙的一面。嗯哼。正因为之前对于自己的皮肤比较不在意，所以现在过来谢谢Olay。所以呢，我们现在有了Olay淡斑小白瓶之后呢，就可以帮助你打通我们美白的四大通路，全链路美白，还有我们的烟酰胺以及酰苯胺美白的专利配方，能够一瓶淡化我们的痘印以及斑点了。好了，那么跟我们的这个我们的陆总呢聊了很多的内容，对不对？好了，接下来时间我要送一个福利给大家，我在现场要挑一位粉丝上来。你们反应怎么这么慢呢？我都开始怀疑你们了。让我选一下，谁举手？很难选啊。你选还是我选？你选还是我选？对不起，对不起。没事。那位女生吧，精致，对。好，快一点，快一点 ，quickly。好，来，接下来我们要请出我们的美容顾问来上了我们的舞台。好，我们要进行的是一个 EMR 肌肤测试。申哥根据我们粉丝的皮肤状态给出一些专业的意见。来，您就在这儿，你必须在 C 位。对对对对对。好，接下来由我们的美容顾问呢做一个 Olay 的 EMR 的肌肤的测试。来，我们的杨顾问呢现在拿的这个机器非常的神奇，它是我们 Olay EMR 肌肤测试仪，而且呢这台仪器也是日本进口的，秀一下。对对对，在三大维度分析属于你的肌肤的状况，分别是白皙度、紧致度、细腻度，为大家聚焦肌肤的问题，并且量身定制护肤的方案。好，接下来杨顾问看一下，就是用一个这么简单的一个仪器就可以知道我们肌肤的这个状况。来，等几秒的话就出结果了，很快的，我们可以很快的、很便捷的知道自己的肌肤状态。这是我们的淡斑王牌产品淡斑小白瓶。嗯哼，它更适合它的肌肤状态，能不能简单说一下？你的肌肤的话是属于混合性肌肤啊，分析结果已经出来了，综合得分的话是95%，整体来说的话皮肤保养的还是挺不错的。超级好。对啊，超级好，年轻就是好。95%，随着年龄增长呢，然后紫外线照射啊，还有电子辐射啊，都会容易加重肌肤斑点、细纹、皱纹问题，然后你其他的这一块的话还是要多加强保养一下。建议您平时多用一些含有一些烟酰胺美白成分的产品，还有 A 醇抗老化产品来保养，好，一起使用，集中修护。好，非常感谢我们的杨顾问哈。谢谢，谢谢您，谢谢您。好，我们的陆总，等一下，等一下，你这么快想跑了，所有人都羡慕你，你想跑，你真是。好，我想问一下我们陆总，你觉得推荐给他最好的产品是哪一个呢？淡斑小白瓶。哎，对了，淡斑小白瓶，因为我们的小女生非常的年轻哈，超 A 适合我啦，可以淡纹，然后这个淡斑小白瓶比较适合他。好，我们会有一个 Olay 的心思礼物送给我们的这位粉丝，由我们的陆总亲自送到他的手上，非常羡慕是不是？哦，好，我们一起合影留念好吗？哦，好啊。这是我做过最害羞的一个现场。好，谢谢。好，
我们是一起吗？哦，对对对对对，一起合影留念，对对对对对对，来，我们看，看，好看这里啊，好，好，好，哎，你，好，我怕我在这个照片里面粉丝吃醋啊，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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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那么刚才呢，我们申哥可以说是在我们现场给予了很多很好的答案，就是我们可以用我们的淡斑小白瓶，以及我们的超 A 面霜以及超 A 眼霜，可以解决我们肌肤的问题。那么我们刚才也是送给我们的粉丝一套这是人气我们祛斑的淡纹的礼盒。好了，马上要进行我们下一个环节，就是你们之前我们收集了一下大家希望跟你表达的一些话语，那所以接下来有一个小任务给到我们的陆总，就是用最 A 的超 A 的方式读出三封他们给你的留言，好吗？好吗？好，首先是来第一个吧，来对着他们读出来就好。申哥，虽然明天要考试，但今天依然风雨无阻来看你，承蒙你出现，30年来第一次做粉丝，如果今天能有跟你同框的大合照，那我肯定是非常开心的，但此刻我更想说的是，希望你永远都平安健康，永远自信坦荡，永远光芒万丈。说出你的心声了是吧？放心放心，大合照是有的啊。环游是无趣，至少可以陪着你。哦，小茶桶摸摸，小茶桶摸摸，还有啊，你在直播里面把这一段截出来，谢谢，然后天天播给自己听一次，酥了要命了啊！谢谢，谢谢你。好，接下来第二封，是不是你呢？林老师，是林老师啊，您。林老师您好。希望你以后可以为我们带来更多更好的作品，能够诠释更多精彩的角色，像 Olay 一样，哈哈，跟着心走，为梦发光。如果可以，能和现场的粉丝合个影吗？共同的心愿，小白。谢谢，谢谢你们，非常的用心啊！最后一个机会啊，看一下是谁。三个，我们是三个，来。希望申哥可以和在场的粉丝来一张大合照 ，many many。然后就是希望申哥工作顺利，天天开心。小小的私心就是想要一张签名照，哈哈哈。再就是我们真的很喜欢你，谢谢，也祝申哥往后的作品越来越好，我也希望。谢谢。迪迪，迪迪，迪迪，谁啊？迪迪没来，在直播间看着呢。好，没事儿，有申哥呢，治愈了，已经这一刻已经治愈了。我觉得申哥是一个把所有的语言所有的回馈都放在作品里面的人，是吗？我演员吗？是，可以这样说吗？一直是这样，一直是这样，嗯。所以如果你要读懂他的话，一定要关注他属于他的作品，是吗？对，因为生活中不太好懂。我觉得你是非常可爱的一个乱七八糟的可爱的演员，所以我是希望大家用另外一种方式去读懂你。我觉得演员本身他就希望他的生命是在所有的作品里面燃烧的，对对对，是是是，而不是在其他的部分。是，我觉得你是一个非常在这方面非常非常非常极致，
就是在作品里面我们可以看到塑造不一样的你。对对对，你是我看过这么多所谓偶像剧演哭戏的递进细节，还有层次，还有所有的微表情，还有微动作里面做的最仔细而且最高级的一个。我看了十遍那段戏，就是因为我本来也很喜欢研究，所以我觉得谢谢谢谢。为什么我会刚才为你说这番话？因为我觉得真的是你所有的用心都是在你的作品里。如果你们要读懂、看懂他每一个微表情、每一个眼神、每一个超 A 眼神，你就可以读懂他。好，接下来时间我们邀请欧蕾品牌领导以及华润万家的领导，也就是我们的Zoena以及张总上来我们的舞台，跟我们主角一起合影留念。还有我们李小姐把我们的欧蕾产品拿上来，给我们主角拿着，跟我们的领导一起合影留念。来，好，我们一人拿一个产品来。接下来邀请三位转身，有请我们摄影机上来我们的舞台。好，辛苦各位老师，来上来舞台，你们大合影的时间到了，来露出你们最灿烂的笑容。来，我们可能要稍稍蹲一下，对对对，蹲一下，然后跟我们的粉丝一起合影留念。几位老师，谢谢，同时谢谢我们两位贵宾，谢谢谢谢。今天呢，非常感谢我们今天的陆总来到我们 Olay 的现场，来到深圳跟这么多的朋友一起见面。稍后呢，他也会出现在我们的直播间里面，所以呢，直播间的粉丝们千万不要走开，我们的申哥还会留在我们，无论是现场也好，或者是我们直播间也好，你都会继续看到他的身影。那么最后再跟我们现场的粉丝说两句好吗？最后，没有，我不紧张，今天真的不紧张，因为被磨练了一下，所以，所以没有，所以我已经慢慢开始习惯这样的场面了。然后我想说的是，我很喜欢深圳，然后也他喜欢深圳，你们喜欢他 ，OK？ 对得上，对得上，勉强对得上。好，来继续。对，然后也谢谢 Olay， 然后这是我第一个化妆品的品牌，第一个。Number one。我因为我一直认为自己不是很爱惜自己的皮肤，应该不会有化妆品牌来找我。那这是第一次，所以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你们会这样做，但是非常感谢，所以一直在用你们的产品，谢谢你们，也谢谢你们给我营造了一个让我跟他们见面的机会，谢谢，非常感恩。谢谢，非常感谢申哥，我们在直播间继续会有您的出现，请稍稍休息一下，谢谢，谢谢您，谢谢，我们会移步到另外一个地方做直播的，谢谢谢谢谢谢，希望下一次再见到你，还有见到你的作品，谢谢你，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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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